大家好，我是小天，今天来修一台低度的三洋低度的滚筒洗衣机啊。客户反映说这个洗衣机洗起来没完没了，没完没了啊。像三洋的话，因为他家里面是一个老人家在用，他也记不住这个英文字母，但是照小天的推测，不是1111就是1112，对吧？来，我现在已经打到这一个快洗，再给它试机，上面再进水，下面我们就听到水声。看到没有？水在这边流，对吧？典型的排水阀卡的东西，得益于三洋的洗衣机这个地方没有排污口，对吧？它要是有排污口的话，我今天就赚不到这50块钱了。我们自己在家里面碰到这种情况，怎么来维修呢？非常简单啊，把水龙头关了，只要家里面有大号的螺丝刀就行。我找个螺丝刀，我们就准备一个螺丝刀就行了啊。就一个螺丝刀就能够解决这个问题。然后我们把机器暂停，把机器给它放倒了啊，放倒。然后我们把洗衣机给它放倒啊，倒的这个方向啊，尽量像小天这样子，就说这个排水阀在下面，电机在上面。如果你倒的方向错了呀，那么你就准备纸巾，在这个变频板上面垫大量的纸。因为等一会儿你去拆这一个螺丝的时候，它会有水掉下来，这个板上面如果掉了水的话是很危险的啊，它会出现变频板故障，那时候就要得不偿失了。我们现在去拆了，这个就是它的排水阀，这边是它的牵引器，我们就把这3个螺丝给它拆了就行了啊。我们将排水阀的3颗螺丝拆线，给它拉出来，看一下啊，这里面就卡了个什么圈圈啊，好像是个铁的，搞手给它掏一掏，看能掏得出来不？掏不出来怎么办呢？掏不出来的话，我们就去扭这一个牵引器呢，这样子给它扳住，然后逆时针给它扭出来就行啊。逆时针扭一下，给它拉出来就行，给它分离啊。这不是什么铁的，这好像是衣服上面的那种挂牌，新衣服没有拿掉的啊，就是这个东西造成了经济损失，对吧？现在我们就要拿掉，检查一下看里面还有没有其他东西，没有了啊，没有了，搞个纸稍微的给它擦干净一点，因为那一个异物卡住了，不让这个活塞正常的复位，它就会造成一边进水一边漏水啊。因为老人家他记不住英文字母嘛，但是推测一般不是1111就是1112啊，都是这样维修的。直接给它清理干净，拿点纸给它擦一下，重新给它扭回去装上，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啊。三洋的由于它这个没有排污口的这种情况，它如果有排污口的话，你们自己在家里面把排污口打开就可以处理，但是没有排污口的话，就只能够像小弟这样拿一个螺丝刀把这个排水阀给它取出来才能够维修啊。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样，等会儿原路装回就行啊。喜欢我的视频，帮忙关注、点赞、加转发，谢谢。